女人吃不饱一般会有哪些信号呢？接下来呀，我说的都是重点，一定不要忽略了，不然哪天呢，你心爱的女人啊，就去别人那里寻求安慰了。我们都知道，女人嘛，天生比较感性的，所以呢，当她们想要那什么的时候，不会像男人的那么直接，往往呢，都会用一些肢体语言来表达。特别是当他没有得到满足，羞于开口的时候呀，他就会发出一些信号来暗示你，希望你能够懂他。所以呢，当你发现他会莫名其妙的发脾气，说话呢又阴阳怪气的，还会没完没了的唠叨，喊这里疼啊，哎呀那里痒，叫他去医院呢又不愿意，眼巴巴的看着你有什么反应的时候，不用考虑别的，你直接喂饱他就行了。有一点啊，我要提醒你，虽然呢他处于等待投食的状态，但不代表他真的不挑食哦。其实这个时候呢，越需要好好的伺候他。如果想让彼此有一个美好的体验，彻底把他喂饱了，这铺垫一定得做好，特别是刚开始 kiss 的时候，千万不要一上来就乱啃啊，要循序渐进。但是有一点你要注意了，就是你自己嘴巴里的味道，别一股怪味就往上冲了。女人嘛，再馋也下不了嘴的。我建议呢，试试这个左颜右色的口腔喷雾，左下角赶紧去抢吧。